是台中大荒堂美术馆负责人本美术馆这一才推出是茶壶展紫砂壶展那为了把紫砂壶从一般我们生活的饮茶期那个茶壶提升到那个古董文物艺术所以配合着名画展览我们展出的是可以说全国包括大陆首次没有这样完整的展出从战国时期的茶壶到近代的比如说有一只那个战国的玉壶这是五代十五国那个柴窑柴氏宗柴窑柴壶，这个是这两个是宋瓷元代就代表作其他开始是明朝壶包括有彭年、严畅来到孟慧成齐大军